车震窜双煞，十枪射伤驾驶。枪案现场留下斑斑血迹，警方立刻拉起封锁线。新北市一名有黑道背景的51岁周姓男子，昨天傍晚坐着司机驾驶的 BMW 轿车，行经新店区中正路附近，塞在车阵中时，突然有两名头戴全罩式安全帽的歹徒共乘一辆机车靠近，后座歹徒突然掏出手枪，朝车内连开10枪后逃逸，造成邓姓司机右手掌遭子弹贯穿，所幸送医后没有生命危险。警方调查，因周姓男子有黑道背景，传说插手部分新建筑工地工程，又想染指毒品利益，不排除是因金钱纠纷引发杀机，已掌握歹徒车号，将调阅沿途监视器画面追缉歹徒。动新闻新北报道。